晚上就搞这个狠货啊，叫花菠萝飘香饭。那位卖水果大姐她说这是凤梨，凤梨跟菠萝它有区别吗？这样，这个怎么弄呢？我觉得就是从这里挖个洞吧。转眼人生已过半，像是在梦游，那些心酸的往事已不堪回首。今夜谁能来陪我？很甜了，再把这个挖空。秋宵的口喝，爱要大声说，没必要的我放在心头。这个是原养梯田的紫米，哦，好像是普洱那边那哥们儿拎的，找到了啊。这个洗一下。这个水很红的，再把水倒掉，是吧？特别红，这才是正儿八经的农作物特色狠货啊！好，准备开工了。但是我这个菠萝呢，这个里面这里被我一刀捅破了。不知道会不会漏啊？这个里面洞也挖的不是很大，所以说米就少一点吧。也不知道这样能不能煮得熟。哎呀，是不是米放多了？是吧？再放点水。哦，这感觉好像，哎呀，在漏啊！总共就这一点了，卖完了呀。哦，早上有啊，早上有，怎么卖的呀3块1斤。哦，那老奶奶呢？老奶奶走了，哦，没来。你跟她是一家人？不是一家人，是邻居。哦，邻居，你俩就在这里一个摊位上卖。对，对，我天天在他这买菜。我不在的时候他帮我卖。哦。菜只能搞这个菜叶了，这个放上去，盖子不知道能不能煮熟啊，反正先试吧，煮不熟下次再煮。哇，还是漏水呀，这个盖子有点小了。然后搞点菜叶，再盖上去吧，这样就像一个活塞一样的，对吧？然后这个菜叶把它包起来，应该熟的话也是问题不大的。就是怕水。哎呀，
忘记把这个肉也放一点进去了。不过也没事，我里面肉没有刮干净嘛，是吧？这个篱笆它的粘性还是挺大的啊。开始封顶了，嘿嘿，庆祝一下啊！放点鞭炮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有点稀啊，还是有点干了这个。哇，这个烧了会不会掉啊？再给它打磨一下啊。哎。再把这点肉给它解决了，不然它坏了。挺甜的，水分也多。饭前这水果，哎，豪横的美食生活，这些都可以烧的。这个边上围起来，这样就安全多了。不过今天还好没风，不知道这样煮不煮得熟啊？这个挺费柴的，一点柴肯定烧不熟。在广西的时候，我吃过这个叫花木瓜飘香饭，也特别的好吃。挺烤人的，一看就是大老板干大事的这个。哎呀，这个草果、芭蕉，搞开水给它洗一下，消个毒。继续翻过来消毒啊，讲究的人儿，菜籽油啊。今天多倒点油啊！这个是砸碎的那个草果，好多天了。对，花椒、辣椒，哎呀，哇！一看就是干大事的。盐巴，好久没吃盐巴了。醋啊，必须加点醋。老抽，吃完了就搞生抽了。老抽不好吃。这很过淡水。哇！先尝一个啊！哇！今天这个菜烧的可以啊！搞个东西把它夹下来吧！哇！也不知道这个里面怎么样了。哇，好硬啊！这个火怎么搞的？这个用水把它灭掉。真是开坛十里香，嘿！
应该是熟了啊，搞了1个多小时嘛，这个菜还是生的。其实这个泥巴有点脏，不然这个菜可以吃的。哎，这可以洗了，可以洗了，明天再吃。好烫啊！这个菜一直放这里。好了，哇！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，朋友们，嘿嘿。哟，我天啊！完了，这里面还是水，都没煮熟。这生的，搞个毛线呢？这咋整？生的吗？这？哎呀，太硬了。对，香还是挺香的。我奇怪了，搞了1个多小时这样子，那咋整？只有把它倒出来了。哇，太可惜了！完了，泥巴也抖进来了。现在是把它切成2半，然后把肉给它挖出来就行了。哇，加水，这个水应该是水泡过了，不能加的太多啊。0.92公分是吧？这个不能泄气啊。所以说，虽然没搞成功，但是继续给它加工一下。它就是菠萝饭，嘿嘿，开始煮起来了啊，还早着呢，豆芽也冷掉了，哎呀，这就是这菠萝太可惜了，哇，待会儿把皮削了全部吃了，哎呀，今天这个煮的太失败了，我就展示才艺了。最近在学一下那个广西的山歌，柳州那边的腔调，然后我在柳州也露营过。浇花菠萝的飘香饭啊，炒个的豆芽8倍端，沙啦啦的杨柳，哗啦啦的水。飞起的铁棚子啊，一觉睡到的公鸡娃娃叫，唰啦啦的杨柳，哗啦啦的水。他这个山歌挺好听的，一杯在手，喝遍宇宙。哎呀，最近就是主打就是改善生活，补充营养，是不是啊？哎，很多朋友也是说叫我吃中药嘛，营养给它跟上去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呢，我就不节约了，过瘾，就是这个味儿啊，痛快，嘿嘿嘿。享受，边吃边喝。我吹火筒也没有了，以前在广西我还有那边竹子多嘛，然后做的吹火筒啥的。哎，看一下，这个也煮好了，火有点灭了，有点冷掉了。这个小锅一端，秒秒钟脱单，朋友们。哎，这菜也被我吃光了，又只剩下这个8角跟这个啥呀，
曹人呐、什么杀人啊？呀，这个饭你看，这一看就感觉没什么食欲了。哎呀，真的是。煮的还可以，但是有泥巴土在里面，这就是菠萝。哇，吃菠萝饭不应该这样煮啊，把菠萝掏空，要饭煮熟了再倒进去，再进行这样烤。因为你用生米再放里面的话，它肯定是煮不熟的，它达不到那个温度。我之前在广西做那个叫花木瓜饭的时候，也是把饭煮熟了，把饭搞进去的，然后再进行烧，好像是那个样子，我搞忘记掉了。哇，这个味道真的是要命！哎，再啃点这个吧。哇，这上面米都是生的呢，哎，浪费了这么一个很小的一个8块一个，哎，下次不能这样煮了。哇，吃不了，米是生的。但是啥都要尝试，是吧？虽然说浪费了一点，但是无所谓。这明天早上就熬点粥喝吧。太难吃了，给我100块，叫我现在吃上我都不吃。哎，准备就开始一觉睡到公鸡窝乱哇哇叫了，朋友们。哎，呀喂，哎，还是在这个窝里面，哎，睡得真爽。这几天天天有人敲门啥的，哎，搞了是啊，真的朝丽江市区那边去了，好做点啥呀？然后去纳什海看看风景陶醉，啥也不讲了，准备，开始攻击烂卷了。